每个女人都有一个嫁入豪门当阔太的梦想，每天的主业就是逛街在家享受生活，听起来好像非常的美好。当然了，女明星们也无法拒绝这样的诱惑，很多女星也是在自己成名之后就嫁给了富豪，从此过着富家太太的日子。但是好像富太太并不像想象中那么好，当很多人嫁进去了才知道其中的辛苦。曾经被誉为古装女神的胡静嫁入豪门也是感慨不断，她嫁给马来西亚富豪，直言豪门规矩多穿裙子不能露脚。而下面一起看看胡静是一个云南的姑娘，毕业于中戏，在1998年的时候出演了自己的第一部电影，取得了不错的成绩，从此开启了演艺之路。在参演大明宫词后开始走红，备受关注。胡静的古装扮相可谓是非常的美了，在孝庄秘史里面的表现也得到了很多人的认可与赞赏。胡静的长相是非常出众的，而且好看中带着一丝乖巧，很有邻家小女孩的感觉，而且弯弯的眼睛和上扬的嘴角更是非常的迷人。凭借着长相和过人的演技，胡静出演了很多的电视剧，并且感情生活也是一路开挂，认识了马来西亚的富豪，两人恋爱后也是确定了婚姻关系，胡静就这样嫁到了马来西亚去了。胡家是马来西亚的首富丈夫，对她非常好，当时婚礼可是非常的盛大豪华，酒宴是在皇宫里面举办的，看得出丈夫一家人对她的看重了。当时胡静结婚后演艺事业自然是放一边了，还为老公生了一个可爱的儿子，生活看起来很美满，但是豪门之家也有一些规定让她很难接受，比如在家里都不能穿蕾丝材质的衣服，而且裙子不能太短，一定要长至脚踝，不然老公会生气。